扇子我找着了，你看。母亲大抵是左右为难，才逆了行踪，却把扇子留了下来。只是这大铁球滚来滚去，不见消停。幸好后哥哥及时赶到，你且助我引开他，我好举扇灭火。小狐狸，这当真是芭蕉扇？放心放心，母亲曾教过我使用口诀，一扇下去便知真假。那老牛哼哼的十分虚怯，顾着只剩半口气了。老猪姑且信你一次，尽点力气挡住那铁球，你趁机使出扇子。猪八戒皮糙肉厚，死不掉的。猴哥哥，先随我一起去救父亲要紧。